派出6架军机在南海黄岩岛临近海域执行所谓的飞行任务，据称有关飞行在黄岩岛临近空域外。美军官员表示，此次行动是为了强化与菲律宾的协作能力。对此，外交部与国防部齐声批驳美国的挑衅举动，并强调中方将坚决维护主权和权益。 日前，在黄岩岛附近空域以外执飞的美国军机中 A-10空击机是一款专门用于攻击地面目标的战机，由坦克杀手之称。 HH-60G则是与美军 UH-60黑鹰同款的直升机，它的主要任务为搜索救援、渗透、为特战小队补给等。机上装有两架 7.62毫米机枪。 菲律宾商报在报道中指出，6架美国军机日前到黄岩岛上空进行了飞行作业，这是首次的海上态势认知飞行。驻马尼拉的美国大使馆则在声明中说，像这样的任务促进国际海域及空域的透明度及安全，展示美国对盟友及伙伴国持续稳定的承诺。日本时报也援引美国空军指挥官拉里卡上校的话说，他们的任务是根据国际法确保国际空域和公海开放，这是十分重要的。 在黄岩岛呢，这一点还中国还没有建成这个现代化的设施，因为其他岛礁中国已经建成了现代化的港口码头、现代化的机场他认为他来挑衅中国的话，可能还有机可乘。针对有记者提问中方是否计划在黄岩岛进行新的建设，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在周一的记者会上表示，没有听说这种情况。他还指出。 近期，美国、菲律宾军机在黄岩岛附近海域执行飞行任务，中方一贯主张尊重各国，依据国际法享有的正常航行和飞越自由。有关飞行在中国黄岩岛临近空域之外不足为奇，但高调炒作就显得不太正常，其背后的动机也值得怀疑。国防部周一也回应说，美方以航行和飞越自由为名，行推动南海军事化之实，威胁沿海国的主权和安全，破坏地区和平稳定。 我们对此表示关切和反对。黄岩岛是中国的固有领土，中国军队将采取一切必要措施维护国家主权和安全。值得注意的是，中国外交部强调，美国军机只是在黄岩岛附近海域执行飞行任务，并没有进入领空。不过，菲律宾方面却声称美军机进入了黄岩岛的领空。中国海洋发展研究中心研究员郁志荣在接受深圳卫视采访时表示，菲方这一说法明显带有政治盘算。 菲律宾说呢，进入了黄岩岛的领空，他为什么这么说呢？他认为黄岩岛是菲律宾的领土。那么，尤其是在这个菲律宾提出诉讼案的情况下，美国的飞机飞入这个领空，那就是说，在帮他这个说话。 值得注意的是，这次美军飞机是从克拉克空军基地起飞的。这个基地位于菲律宾吕宋岛，距离黄岩岛大约300公里。根据2014年美菲签署的加强防务合作协议，美军可以在菲律宾轮流驻扎。本月14号，美国访长卡特访菲时，曾宣布在克拉克空军基地轮驻军机。《华尔街日报》称，轮驻的军机是美国在这个东南亚国家部署的先锋部队。 在此之前，菲律宾已经宣布将向美军开放5座军事基地，其中包括4个空军基地及1个陆军基地。但克拉克基地不在其列。克拉克空军基地曾是美军在菲律宾的最大空军基地，位于吕宋岛中北部，距离首都马尼拉约40公里，有2条长约3200米的跑道。现在容纳了一座菲律宾空军基地。海军军事学术研究所研究员张军社认为，美国现在将攻击机部署到克拉克基地，并以此为跳板，在南海开展行动，这是典型的军事挑衅和恐吓行为。 虽然美国此次在菲律宾派出的兵力很少，只有270人和数架飞机，但美国空军在亚太地区广泛存在，其中包括旨在显示美国对这个地区承诺的轰炸机连续巡航项目。2015年，美国太平洋司令部空军在西太平洋进行了大约100次轰炸机巡航行动。目前，美国B-52战略轰炸机是从关岛空军基地起飞执行这些任务。 去年11月8号，美军2架B-52轰炸机闯入中国在南海的相关岛礁临近海域。去年12月10号，又有一架美军 B-52轰炸机擅闯华阳礁附近海域。尽管卡特宣称美菲已在南海展开联合巡逻，不过菲律宾的海空力量能否胜任这一任务，仍引发外界怀疑。目前，菲律宾海军仅装备有3艘护卫舰、11艘轻型护卫舰，剩下的均为各类巡逻艇。 舰龄平均在50年左右，其中一度为菲律宾主力护卫舰的拉贾胡马邦号是美国1943年下水的凯农级护卫舰阿斯顿号。
战后美国将阿斯顿号转给日本海上自卫队，1975年退役，三年后又转手给菲律宾。现在菲律宾海军战力最强的汉密尔顿级巡逻舰原系美国海岸警卫队装备，服役年限已近半个世纪，仅装备了76毫米口径舰炮和小口径速效炮，空战装备仅有8架固定翼攻击机、22架教练机和91架直升机，唯一称得上二代机的 F5 战机也于2005年全部退役。有分析指出，菲律宾军队现役装备的来源主要就是美国淘汰的老旧装备。作为美国在亚太地区的盟友之一，朝鲜战争、越南战争后美军撤出的不少待淘汰的装备，半卖半送交给了菲律宾。上世纪90年代美军撤出菲律宾时，一些陈旧的不愿带走的装备也就就地转交给了菲方，这些装备至少构成了菲军装备的半壁江山。不过2014年6月，日本政府表示将向菲方提供10艘海上巡逻艇。此外，日本还准备向菲律宾海军出借已经退役的 TC-90 教练机。 TC-90 的活动半径是菲律宾现役飞机的两倍以上，可以覆盖南沙群岛的大半区域。菲律宾兵力非常多，那在这种情况下呢，其实菲律宾自己也知道他不可能有那个空军或者海军来跟着米国联呢起来做这个巡航。那他在这里面呢，作为一个过的呢，那种一个旗帜啊，他在这里面呢，也只是造造议论的，不可能有什么在巡航里面起到什么实际作用。有观察指，由于菲律宾的力量过于薄弱，美国已经放弃了通过代理人与中国在南海对峙的战略，取而代之的是在南海双管齐下，一方面拉拢日本等盟友进入南海，一方面自身加大对南海的军事干预力度。一个以基地网和双边海上联合巡逻为特点的针对中国的多边海上联盟正在美国决策层的脑海中成型。他感觉到这个菲律宾提出来的这个南海仲裁案啊，最终的裁决马上就要出来了。他认为这个裁决出来的时候，你肯定会倾向于菲律宾，但中国又不接受。那这样的时候就意味着他必须经常在南海搞这个巡航，来逼着中国必须要接受这个仲裁。所以这样，中国你必须要做好打持久战的准备。针对美日等国进入南海，有菲律宾专家对此表示担忧。菲律宾大学海洋事务及海洋法研究所所长杰伊·巴汤巴卡公开表示，由于美国的介入，菲律宾在南海争端中正变成一个次要角色，菲律宾正丢失对局势的支配权。继本月初出访缅甸后，4月20号到24号，中国外交部长王毅再访东南亚，在文莱、柬埔寨、老挝三国进行访问。对此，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表示，王毅外长与三国就当前南海局势深入交换意见，达成四点重要共识。这些共识建立在包括联合国海洋法公约在内的国际法基础上，与南海各方行为宣言的规定和精神完全一致，体现了处理相关海上问题的基本原则。王毅外长此次与文莱、柬埔寨、老挝三国达成的有关共识，是处理南海有关争议、维护地区和平稳定的正确切实可行的途径。我们对三国坚持从事情本身的是非曲直做出独立自主的正确判断表示赞赏。此外，外交部透露，经各方商定，第22次中国东盟高官磋商将于4月27号至28号在新加坡举行，中国外交部副部长刘振民将出席主持会议。中国东盟高官磋商是中国与东盟十国外交部门、东盟事务高官重要年度磋商机制。本次会议将重点围绕当前形势下推进中国东盟关系和东亚区域合作进行讨论，并为今年中国东盟建立对话关系25周年纪念峰会等重大活动预作准备。此次磋商期间，刘振民和东盟各国高官还将背靠背举行落实南海各方行为宣言第11次高官会，就全面有效落实宣言、推进海上务实合作深入交换意见，并探讨在落实宣言框架下继续积极推进南海行为准则磋商。好，现在话题我们马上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先生。文先生，对于美国空军战机在中国黄岩岛附近海域执行所谓的飞行任务一事，您是怎么看呢？我认为美国空军战机这次的确是跟过往的几次所谓巡航有着显著的不同，它更加具有攻击性与挑衅性。那么第一个是，自从去年以来，美军在中国南海岛礁附近海域空域所采取的行动，大多是单架飞机或者单艘军舰的单独行动。而这一次，他派出的是一个有着6架飞机的编队，
那么第二，美军这次使用的机型是承担作战与攻击任务的 A-10C 战斗机，这是美军当前的主战飞机之一，可以直接攻击对方的武装战车与重要的地面目标。那么第三，这六架飞机编队是从菲律宾的克拉克基地直接出发的，它意味着美军已经与菲律宾军队连成了一体，未来中非要在南海发生军事冲突，那就意味着直接跟美军发生了冲突。那么第四，在采取了这些行动以后，美军太平洋司令部还主动对外公布了这个信息。我们知道，对于中非黄岩岛主权纠纷，过去美方只是通过跟菲律宾在附近海域搞军演的方式来对菲律宾提供侧面支持，而这一次美方这是撕开了在中非领土主权争议中保持中立的这么一个面具，直接与菲律宾站在了一起针对中国，同时它也意味着美军对中国南海主权的挑衅行动正在进一步的升级。那美国军方表示，他们在黄岩岛临近海域飞行的目的是在根据国际法确保相关的国际空域和公海开放，确保南海的航行与飞行的自由。对此你有什么样的解读？我注意到对于美军的说法，中国外交部新闻发言人华春莹有一个回应，他说中方一贯尊重和支持各国依国际法在南海享有的航行与飞越自由，但坚决反对有关国家打着航行与飞越自由的旗号威胁和损害沿海国家的主权与安全。我认为啊，华春莹的这个说法对外透露出了几重信息。第一个是各国舰机根据相关国际法则享有的航行与飞越自由，中方是尊重的，但是第二，你的航行与飞行自由必须是无害的，也就是必须是善意的，而你用战斗机编队，这是赤裸裸的挑衅，是恶意的。因此啊，从本质上面来讲，美军的这个做法并不是法律上的问题，而是政治与外交上的问题，它涉及到对另外一个国家是否尊重的问题。另外值得注意的是，日前面对中方以人道为目的用军机登陆自己的国土永暑礁上的救援行为啊，美方上来就横加指责。虽然后来美军发言人向深圳卫视记者澄清他们并没有搞清楚状况，现在美方又用战斗机，他们就认为这是在维持所谓的飞行自由，这种只许州官放火不许百姓点灯的做法就是典型的霸权行径。当然了，面对美方的霸权行径，今天出版的《解放军报》也刊登了一篇长文，回顾了中国海军的历史，其中有一段写道，中国人民海军的发展史就是一部战斗史，曾经取得了在1275次战斗中击沉击伤敌舰418艘，击落击伤敌机574架的辉煌战绩。这一个表述跟美军近日在黄岩岛附近的耀武扬威究竟有没有关系，观众可以自己去判断。那美国空军的挑衅行为会不会对中非黄岩岛之争产生什么负面影响呢？我认为美军最近派军舰与飞机强行闯入中国南海岛礁附近海空域的行为，包括这次派战斗机编队，最多只会给美菲两国撑撑面子，仗仗声势，让全世界再度认识到美国的霸权本质，但是它却不可能对中非黄岩岛之争以及中非南海主权之争产生任何实质性的影响。也就是说，第一，它动摇不了中国对黄岩岛以及对南海其他岛礁的实际控制权；那么第二，它也动摇不了中国对南海岛礁进行基本建设的决心，更阻止不了中国的建设行动。而只要产生不了实际效果，也就意味着美军在南海的动作虽然是来势汹汹，但完全是唬人的花拳绣腿。我相信这也是美方感到最为气馁最为恼怒的地方，也是美军不得不将挑衅行动作来升级的原因。而在我个人看来，美国、日本、菲律宾等国家在领土主权问题上的挑衅动作不仅没有损害到中国的领土主权，从某种程度上面来讲反而倒逼中国采取了维权行动。要是没有日本右翼势力的非法国有化钓鱼岛，中国就不可能打破日本对于钓鱼岛的所谓时效控制；要是没有菲律宾在黄岩岛的轻举妄动，中方就不可能巩固对黄岩岛的实际控制。那么按照这个逻辑，
美方在黄岩岛上的挑衅只会为中方将来开发与建设黄岩岛提供更多的理由。这就是我经常在节目中谈到的中国后手棋的策略。那为什么美军这一次会将挑衅的矛头对准中国的黄岩岛？我认为啊，这个目的有两个。第一个是因为菲律宾提出的南海仲裁案马上就要宣判了，在这种情况下，美方向中方发起挑衅，既是在给相关国际仲裁庭撑腰，让他们大胆发出对中国不利的裁决，而且是在给菲律宾撑腰，让菲律宾老百姓选出一个对华强硬的总统，让正处于选举幻觉中的菲律宾政府挺直腰杆来跟中国作对。那么第二个目的，这是为了美国的大战略，也就是在亚太地区构建针对中国的军事组织北约。为了达到这个目的，美国必须不断地挑起中国与周边国家的领土主权纠纷，制造中国威胁论，同时向亚太国家制造只有美国才是他们后台老板的这么一个印象。而且啊，只要亚太版的北约组织没有真正建立起来，美国就会不断地在领土主权问题上来刺激中国。同时按照这个逻辑，美国其实并不担心中国启动黄岩岛岛礁的建设计划，反而中国越是这样做，美方越可以借机炒作。因此啊，中美围绕着南海问题而展开的这场较量，双方不仅要斗勇，更要斗智。好的，感谢刘和平先生。